你是个士兵、呃？将军。哑巴。那我走了。哎，别别别别别！别原来你会说话哦、啊，姑娘。这里夜黑风高，也不知道是何人在这里做的陷阱，你赶紧走吧，很危险。原来我们早就见过。 很久很久以前，你还不是魔族大尊的时候，我就见过你。曾经你给我的所有，多一丝感动，少一丝。 人不出思念成熟不不想手要要问，说，只姐姐。学会难道他就是值得我去守护的人吗？

石天后，我，你胆子也太大了，擅自闯入时光尘埃，你可知道这么做有什么后果？对不起，我实在是太想念他，我克制不住我自己。不要跟我说对不起，难道你真的要因为那个异类被锁进时光尘埃，永世无法离开你才甘心吗？就算被锁一生，如果能够跟他在一起，我甘心。 为情爱，只是虚妄。这话我听太多遍了，姨母，您真的相信吗？您真的愿意过这样无情无爱的神仙日子吗？意儿，如果能够有执子之手、相濡以沫的爱情，我宁愿脱了这仙籍，放弃长生。放肆！这样的话，我不想再听第二遍。 尊天后，您这样每日输送自己的灵力给尊天帝，损耗巨大，太伤身体了。没关系，休息一下就好了。我们回去吧。好。